Hello，各位好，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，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，再打开旁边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也帮我按个赞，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。谢谢大家。我们现在正式开始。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可能会彻底颠覆我们对学习这件事想象的题目：如何重新发明教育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狂？但这不是什么未来世界的空想，而是一个已经在全球影响了数亿学生的真实故事。OK，我们先来看这句话。这是我第一次算微分算到笑出来。微分呢？大家回想一下，就是那个你我当年看到就想把课本撕掉，让所有高中生、大学生闻风丧胆的微积分，竟然有人可以做到笑出来。这到底是什么样的学习工具？有这种不可思议的魔力？这句话其实就是我们今天整个故事的起点，它背后代表的是一种全新的、充满掌控感，甚至可以说是充满喜悦的学习体验。这一切的一切啊，都要从一个听起来有点怪，但超级有趣的概念说起，叫做自动化的表格。你可能会想说，这是什么新的网络名词？其实它背后是一个非常温暖的故事，一个为了解决自己家里的小问题，最后却意外演变成一个全球解决方案的旅程。而故事的主角就是可汗学院的创办人萨尔曼·可汗。时间要回到大概2004年左右，当时的可汗是一个拥有哈佛、MIT 学历，在避险基金工作的顶尖金融分析师。你想想看，这种在华尔街等级的地方工作的人，生活跟教育这两个字真的是八竿子打不着关系。那时候他住在波士顿，而他的几个表弟妹远在纽奥良，数学跟不上了，需要家教。于是他就开始透过电话和一些网络软体远距帮他们补习。但因为大家时间很难对上，为了方便，他就录了一些几分钟的教学短片，然后上传到 YouTube， 想说这样子是个补充材料，让他们可以随时复习。真的，一开始的动机就这么单纯而已。结果重点来了，他上传影片之后，发生了一件非常有趣，而且可以说是彻底改变他人生，甚至改变全球教育版图的一件事。他的表弟妹给了他一个回馈，他们亲口说：我们比较喜欢 YouTube 上的你，胜过真人的你。哇，你如果是他，你听到这句话，第一个反应是什么？是不是觉得有点受伤，想说我这么用心教你们，结果你们嫌我本人教的烂，对吧？那你只要撑过第一时间那种哭笑不得的感觉，你会发现这句话背后其实藏着一个超级深刻的洞见。他们的意思是，他们更喜欢那个自动化版本，可以被自己完全掌控的表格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一个冷冰冰的影片会比一个活生生有温度的家教更好？当你真正从学生的角度去思考，这一切就完全说得通了。第一，他们可以随时暂停和重复播放这位表格。老师讲太快，倒带再听一次。这个观念没听懂，没问题，重复看5遍、10遍，直到懂为止，完全不用担心会不会浪费老师的时间或被认为很笨。第二点，这点超级重要，就是不会感到尴尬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你现在是个高中生，但你突然发现你忘了一个国中甚至是国小的数学观念，像是分数的加减，你好意思在30几个同学面前举手问老师吗？大部分人都不好意思嘛，对吧？但看影片就没这个问题，你可以偷偷回去看最基础的内容，去补上你知识的漏洞，没有人会知道，也没人会批判你，这提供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心理安全感。再来就是可以用自己的步调学习，觉得这段太简单我早就懂了，那就用2倍速快转跳过，觉得这段是魔王关卡，那就用0.5倍速慢慢看。学习的掌控权第一次真正回到了学生手上。最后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一点，就是没有压力。当你在学一个全新的超级困难的观念时，你最不需要的就是旁边有个人，不管是老师还是家长，一直盯着你问你懂了吗？这样可以吗？那种被监视的压力真的很大，而影片让学生可以在自己最舒服的空间，用最私密的方式吸收新知，这就是自动化表格的魔力。好，所以你看呢，一个无心插柳的发明解决了学生的痛点，但故事到这里还没结束。
因为接下来的发展，才真正让这个点子变成一场教育革命。当这个自动化表格的概念呢，从可汗的家族扩散到全世界，被越来越多老师知道后，它开始产生了意想不到的化学反应。一些有远见的老师开始运用这些免费的教学影片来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人性化他们的教室。这听起来很吊诡吧？用冰冷的科技，反而让人与人之间的距离更近了。这些老师做的事情，后来被称为翻转教室。这个概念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传统的上课模式整个180度反过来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把上课跟回家作业这两件事直接对调。传统模式是老师在课堂上对着全班讲课，然后学生回家自己埋头写作业。而翻转教室则是让学生回家看教学影片当作上课，然后把原本应该是回家作业的练习题拿到教室里面来做。我们来仔细比较一下这两种模式的巨大差别。在传统模式下，老师在课堂上进行单向的讲课，30几个学生，不管你是学霸还是学渣，吸收快还是慢，都得听一样的内容，用一样的速度前进。这就是所谓的 one pace for all。然后回家，你得独自面对那些不会学的作业，卡关了也没人可以马上问，那种孤立感其实很重。但翻转教室呢，学生在家里用自己的步调把影片看完，先把基本的知识点学起来，然后最宝贵的上课时间就从单向的演讲厅变成双向的工作坊。老师不用再花时间讲课，而是可以在教室里走来走去，像个教练一样，针对每个学生的问题进行1对1的指导。学生之间也可以互相讨论，一起解决问题。你看，这不是很奇妙吗？透过把讲课这个最没有互动性的环节用科技移除教室，反而让教室变成一个充满人际互动、高度人性化的学习场域。科技在这里不是要取代老师，而是解放了老师，让老师能去做真正有价值的事，引导、启发与学生深度互动。接下来这点超级重要，翻转教室解决了怎么教的问题，但还有一个更深层、更根本的问题，就是我们怎么评量学习这件事。可汗把它称之为瑞士起司式的学习。我们的目标应该要从追求及格分数转向追求真正的精通。你想一下，我们从小到大的教育系统，你考试考了70分、80分，甚至95分，你就过关了，然后整个班级就往下一个单元移动了。这听起来很合理，对吧？但问题是，就算是那个考95分的学霸，他那没拿到的5% 是什么？或许他刚好就是不懂任何数的0次方等于1。然后下一个单元教指数律，下个单元教对数，很多新的知识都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的。这就好像一块瑞士起司，你这一次考试留下一个小洞，下次考试又留下一个小洞，这些知识的漏洞会不断累积，洞越破越大。这不只发生在数学，物理也是。你牛顿第二运动定律没搞懂，后面所有力学你都会很痛苦。最后，当你学到代数、微积分这种更进阶的科目时，你会突然发现，我怎么完全听不懂了？明明我之前都是好学生啊！其实不是你笨，也不是老师不会教，而是你的地基没打稳，你的知识充满了这些瑞士起司的破洞。为了让大家更了解这个概念有多荒谬，可汗用了一个超赞的脚踏车比喻。OK， 你想象一下，我们现在不是学数学，而是学骑脚踏车。第一步，我先教你怎么骑，然后给你2个礼拜练习。时间到，我来考试。我发现，你不太会左转，然后下车也下不太住。综合评估下来，你是个80分的脚踏车骑士。然后我就在你额头上盖一个丙等的印章。最后我拍拍你的肩膀，对你说：好，你脚踏车学得不错，这是你的单轮车，现在开始学这个。是不是超级荒谬？你连脚踏车都骑不稳了，我怎么可能叫你去骑单轮车？你肯定会摔得狗吃死嘛！但这就是我们现在的教育系统每天都在发生的事情。我们默许学生带着知识的漏洞不断的前进，然后期待他们能在更困难的科目上成功，这根本是不可能的嘛！
所以合乎逻辑的体态方案是什么？就是精熟学习。这个模式的核心概念非常简单，甚至可以说是常识。学生必须在一个主题上达到非常高程度的理解，通常是接近100%的掌握，才能够被允许进入下一个主题的学习。就像学骑脚踏车一样，你就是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摔倒，直到你真的能稳稳的骑，能左转，能右转，能刹车为止。传统的模式在你每一次的尝试和失败上打分数，它惩罚你的失败，但不要求你精通。而精熟学习则是完全相反，它鼓励你去尝试，鼓励你失败，但它最终期待你达到精通。整个学习的思维从避免犯错转变成从错误中学习，直到完全掌握。好，我们简单整理一下，我们有了自动化表格的工具，有了翻转教室的方法，还有精熟学习的哲学。当这3样东西加在一起，会变出什么样的模仿？这就是可汗学院最大最疯狂的愿景，他们称之为单一世界教室，一个由数据驱动、全球互联，并且充满无限潜力的学习生态系。我们继续看下去。你先来想象一下，你就是老师，你早上走进教室，打开电脑，看到的就是这个画面。这是一个数据仪表板的简化版，每一横排是一个学生，每一竖排是一个知识点。绿色代表这个学生已经精通了这个观念，蓝色代表他正在学习中，还不需要太担心，而红色就代表他卡关了，需要帮助。现在老师只要看一眼这个仪表板，就能在几秒钟内知道今天谁最需要帮助，需要哪方面的帮助。他可以立刻走到 Chloe 旁边，关心他为什么连最基础的分数加法都还没开始。他也可以走到 Anna 旁边，针对他卡关的基础代数给予指导。或者更棒的是，他可以请已经精通代数的 Ben 去当 Anna 的小老师，进行同才教学。数据让教学变得前所未有的精准和高效。而且不只是老师，学生自己也能看到这个学习地图，清楚知道自己的强项和弱点，学习变得更有方向感。这种数据驱动的模式到底能带来多大的改变？答案是，它可以将老师与学生进行有价值的1对1互动时间增加至少5倍，甚至10倍。你想想看，在传统模式下，假设一堂课50分钟，老师大概有45分钟在讲台上讲课，维持秩序，可能只有最后5分钟能真正跟学生好好聊聊。但在新模式下，讲课部分被移到课外，老师几乎100%的时间，也就是整整50分钟，都可以用来进行这种高价值的互动、指导和启发。这个数字代表什么？这代表老师的角色从一个广播员真正变成一个个人化的教练，这才是真正的人性化，对吧？而这个愿景的潜力远远不止于一间教室或一个学区。想象一下，一个成年人因为以前基础没打好，想回大学进修却很害怕，现在他可以在家里没有任何尴尬地匿名地把国中、国小的数学重新学一遍，为自己的人生重启第2次机会。想象一下，一个在加尔各答的街头孩童，他白天必须帮家里工作，没办法上学，现在他每天可以花2-3个小时，用自己的步调赶上进度，教育成为他翻转命运的钥匙。再想象一下，当所有学习者都在同一个系统上时，同才教学就不再局限于同一个班级，一个在台湾的学生突然间可以去指导一个在印度的学生，反之亦然。这就是单一世界教室的宏大愿景，一个无远弗届、打破所有社会、经济和地理疆界的学习网络。最后，我想留给大家一个问题来思考：如果我们的教育不再只是颂扬那些很会考试、很会背诵的学生，而是去奖励那些真正精通知识、愿意花时间把基础打稳的人，我们的世界会变成什么样子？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，我们看到整个故事从一个表哥帮弟妹补习的温暖初心开始，意外发现了自动化表哥的魔力，它给了学生学习的掌控权与安全感。这个发现催生了翻转教室，透过科技反而让教室变得更人性化，更像一个协作的工作坊。而这个模式又进一步让我们能够去实践精熟学习的理想，
彻底告别充满漏洞的瑞士启示式学习。最后，透过数据的赋能，这一切汇集成一个单一世界教室的宏大愿景。这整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创新往往不是来自于多么酷炫的科技，而是来自于对人最根本需求的关怀。科技只是工具，如何用它来打造一个更风评、更人性化、更能激发每一个人潜能的学习环境，才是我们真正应该思考的问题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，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，记得马上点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，我们正在冲订阅，需要你的支持。我是阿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